喂，哎，那边没跳啊？没跳啊？啊。那边没跳，这边也没跳，那边就4个。老板哎，俺都瞅人呢。还瞅我呢？有客人呀？吃包子了。瞅我嘞？怎么吃的？凑合，人家都见了，现在这吃饭哪的都让老弟吃。你吃不了。他在那里，我在那正面，这样说，我怕哪天这个谁分了？我也没，我都不知道，我这个老弟看我就问他为啥？那边我看看，现在就四个空台，总的空台就是小区来说，那边也没跳啊。哪一个是你家的？你还能记得？我都忘了这是我的。你没做标记啊？还没电手线手的呢，好的，是不是？是欠费了？啊？欠费没？我不知道欠费没。看欠费有没有欠费？没有的。少一股味道，什么欠费？哪里有味道？你到那，你到那，人家底下总拿着有俩，这面不整个面的。哪里有味道？你闻不哪去？你闻到那什么味道去了？哪有味儿？这面的能闻哪？你得先给总表给找到哎。总表那怎么办？那我看着没跳啊。你家后还有一块嘞。啊？你屋后边还有一块。后面。对呀、你屋后边有一块，你忘记了？你后面哪？搁哪儿呢？在那边。你自己表都不知道啊？我直接拉你。一共2块元是吧？哎，在那边。你一共3块表。啊。你一共3块表，老板。我操！吼！吼！想起来没？啊？有没有想起来？这边有一块你的表。我们用的几块元，不是用2块元是吧？你不是3个3个链钱。你3块表。哪一个不知道了？哪一个你不知道？具体哪一个不知道？这空的，这个里有，这个跳了。说，打电话问他有没有？哎，这没有，就那个。你带笔没？这个啊。倒数第二个。哎，妹，什么事说？快。啊，就这。哎，我们那个时候。你问他有电没？打没？好冷，好冷。这是不是假的利息？是不是假的？气都掉了，有没有？我打电话了，来了没？
哎，我就问你，你赶紧人家去问一下。啊？现在又不亮了。没跳啊？啊，没亮了！你看他把上面所有的小光台全部搬下来。这都没跳啊？我过去啊！那边没亮，那边应该是我试一点错了。过去啊！啊，就把等会儿再跳哈，这头。啊？这个等会儿就把那头送头这边会跳。好像想了一下。哎，想再送。你过去，我在这看着，我这儿送。好，你过去。我送一下，看这开关是坏了。开关没坏。你过去，我在这守着哈。嗯。嘟。有师傅又来了。有点肉，这老板娘他家又胖了，又炸呀。凳子有没？哎，有。凳子快！注意啊！曾说过
啊，说，你在哪？我都没看到你人呢。我在楼上。我操！送电，喂，送，好了，我送了啊。送。好，开始。好，上去了。有了没？等一下啊。有了。我等个几分钟再过来啊。啊，对。在楼上哈。OK， 来吧。好了。啊。
问题啊？啊？上面跳线少了，哪个线？跳线这个没有一劳永逸的办法吗？没有。换季的时候必须要紧，必须要紧一下。对。之前跟你说过的吧？对，说过了。换季的时候，所有开关都要紧一遍，最好是一个来看一遍。我去保龄了啊！走了？啊，我走了。等会儿罚单给我报一下子哈。没问题，小意思，发给我就行了啊。啊。德邦王警方来电。哎，大哥，明天啊，明天上老家哦。测漏水了，明天上老家。爸。哎呦，我操！我这刚才贴单，人家不帮我说一声呢。我没看着，我刚刚才来，我刚刚才坐车里，我这没注意看。你贴上，你没发信息的呢？我是发信息才移车的。发信息有没有？也贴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